我是知了，今天分享一下3个雾本21700筒的对比，分别是 C2、L1 和 L3。那这3个手电筒呢，都是我觉得他们家里面非常适合作为末日应急生存手电的21700筒，因为它们都兼顾一些生存属性，同时呢，我觉得也很适合作为一个日常使用的工具筒。那它们之间到底有一些什么样的差别？如果要选购的话，你更看重它们之间的哪一个亮点？那首先来分别讲一下它们之间的价格差别吧。C2呢算是他们家的一个老款，现在我搜了一下价格大概是240左右，然后 L1 是一个拐角手电，价格是大概在260左右。L3 呢是雾本新出的一个款，整体是 CNC 一体加工，但是呢价格非常的卷啊，现在只要180多块钱。先来看一下它们外观的差别，3个手电筒呢都是带背夹，而且呢都会送挂手绳，但是呢如果你想要尾按的话呢，只有雾本新出的这个 L3 是带尾按的，剩下的2个呢都是侧边的按键。然后呢C2 和 L1 又有一些不同， L1 是带尾部磁吸的，而 C2 呢是没有尾部磁吸的，所以如果想要尾部磁吸或者想要尾按的话，这里就要注意一下。3个手电充电口的防水形式也不一样， C2 和 L1 呢都是这种橡胶塞的形式，而 L3 呢则是这种旋钮隐藏式的，整体的防水效果呢也会做得更好。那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它们的充电口都不一样啊，就是这3个呢它都具备一个充电宝放电的功能，在末日应急的时候，你无论是找到21700电池也好，还是18650电池也好，你都可以塞进去，把它当做一个临时的放电充电宝使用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C2 它作为一个老款，它的充电口是一个 Type-C 的，然后呢放电口则是一个 USB 的。L1 呢则是统一成了一个 C 口，所以呢同一个 C 口具备充电跟放电的功能。L3 也是一样的，只有一个 C 口，但是呢它这个 C 口它还升级成了18瓦的快充和快放，所以呢我觉得这一个亮点设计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关于防务处的锁定模式呢， C2 是在按键逻辑里面的锁定，而 L3 呢则是一个物理锁定，就是你可以通过旋转尾部的这个旋盖来触发它的一个物理锁定。所以我对所有物理锁定模式的东西都是给予最高好评啊，因为要我去记那个按键逻辑，有时候真的是比较费劲的。3个手电筒呢都是标配一颗4800毫安的21700电池，然后呢它们尾部都是这种弹簧的设计，所以它能适配兼容市面上通用的21700电池跟18650电池。在应急时候，就像我们刚刚聊的，无论你获取到哪种电池，你塞进这个手电筒里面都能把它点亮，同时呢还能把它作为一个换弹的充电宝使用。这是我觉得雾本家的21700筒里面最具有生存属性的2个亮点。在防尘防水等级上呢，3个手电都是 IP68。雾本 C2 呢会比这2个手电多一个小亮点，就是它有一个多功能的指示呼吸灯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在开启它的呼吸灯之后呢，你在夜晚的时候就可以清晰的通过这个呼吸灯找到它。我觉得这也算是一个虽然说不是说必要的，但是呢也算是一个小亮点吧。然后3个手电呢都是通过提示灯的一个颜色去区别它们的剩余电量。在最高流明亮度上呢，雾本 C2 和 L1 呢都是最高2000流明， L3 呢则是3000流明，所以这一个也是相较于 C2 一个非常大的升级。其中呢 C2 和 L3 呢都是有一个节能档5流明，但是 C2 它的节能档5流明续航是能到200个小时，但是呢 L3 只有120个小时，所以呢在这里节能档的续航上面 C2 会稍微更长一点，而 L1 呢则是泛光最低25流明，续航90个小时。所以说如果你想要你的强光手电筒有一个节能求生档位的话，那可能 L1 就不太合适。3个手电的重量呢也差不多， C2 含电池是190克， L1 含电池是170克，而 L3 含电池呢则是176克。3个手电呢都有防卫爆闪和 SOS 求救模式，所以应急使用呢是非常合适的。那现在来看一下手电的一个夜射表现，因为 C2 之前拍过所以今天呢就不拿它来做主要对照了，主要给大家就是看一下 L1 和 L3 2个手电的夜射表现。那先说一个总结，如果是这3个筒里面，我觉得性价比最高的呢，就是他们家新出的这个款雾本的 L3 呢，毕竟2张以内的价格性价比非常的高，它还是 C2 的一个升级版，可以说是加量不加价稍微小小的背刺了一下这个 C2 的老用户。另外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呢，就是这个 L1 的拐角，因为它一个是泛光，一个是聚光，而且呢，你通过这个背夹可以直接在徒步或者说应急撤离的时候，把它夹到你的肩带上。这样的话呢，你不需要带头灯，
灯，它前面的这个灯珠往前照也可以代替头灯的一个功能，所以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后面呢，我也会另外再出个视频，围绕 L1 和 L3的一个应急生存属性去分享一下。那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啦，拜拜。